我们看这一题，这一题的话呢，它是说哈，将这个2m 克的这个冰啊，哈，0度C 的冰，与 m 克哈，这个100度C 的这个水蒸气哈混合，不计量热器的这个，不计呢这个量热的，散逸啊，哦，就是热的散逸呢不计，那么则达热平衡的时候哈，水的质量呢为若干克。好，这个哈，因为它这个，我现在哈定什么哈？定0度C 哈的水，它的热含量等于零啊。那这样的话哈，0度C 的冰，它热含量的话，每公克呢也就是-80。那100度C 的水蒸气哈，一克的话哈，它热含量多少呢？就是100哈。哦，就是说你从0度C 的水嘛，给它呢加热。加到100度C 的话，需要加这么多卡，再呢让它气化，气化热是540，所以它每公克的水蒸气哈，相对0度C 的水，它热含量这么多啦，那它比它的话大很多啦，它比它大很多，所以的话最后哈，那个什么呢？那个温度会是100，那温度100的话哈，有些是水蒸气的。有些是水的，如果呢，你要是这个担心说它的温度哈，可能会介于那个0度C 跟100度C 的水的时候，那你可以先假设呢，它全部变成水，那总共热含量多少呢？总共热含量是 2m，它乘以多少呢？乘以-80，它加多少？加这个水蒸气的。水蒸气的话呢是 m 克哈，m，它乘以多少？100，加上540。那你假设哈，它全部变成水，全部变成水的话呢，全部的质量是3m 嘛，它乘以多少呢？乘以温度 T。如果你温度算出来哈，如果是大100度的话，代表什么呢？代表哈，它有些呢是水蒸气。有些的话呢是水啊，如果它是小于呢0度C 的话，代表呢它有些是冰，有些的话呢是水，哦，啊这个的话呢，事实上哦，我们一观察的话，这个比这个大很多啦，所以这个到最后的话哈，它会超过什么呢？超过了100度C 啊，哦，不然我们给它算算看，m 的话消掉，m 消掉的话哈。那这个的话多大？这个的话就是160嘛，加100的话是640哈，640减掉呢160，等于多少呢？八，5减1400，480除以3多少？480除以3嘛，313，368，超过100度C 了。所以的话哈，它有些哈是水蒸气，有些是水。那我们现在哈就假设哈，它有 m 克的水，那 m 克的水是100度C 嘛，它一克的水热含量是100，那它有多少呢？它有3m 减小 m 克的水蒸气，水蒸气热含量是100，加上540，那这样我就可以解什么呢？解这个小 m。哦，这小 m 的话是多少？这里有个100的，100推抵消嘛，剩下多少呢？剩下这个540，哦，负540，我把它给移过去，就540哈，小 m 等于几个大 M 呢？这里哦，640哈，乘以 3m，那个。这里也有640，减掉多少呢？640哈，减掉160，大 M，这样子。好，那这里的话有，三个640变成两个640，就1280了。1280加多少？负负得正，160，所以是14。1440呢，大 M，
好，那这样子的话呢，小按钮就可以算出来，这零可以约掉。那我可以呢约掉多少呢？约掉二十七，二七十四，二十四，约掉九，九三二十七，九八七十二。所以哈，小 m 等于多少呢？小 m 等于3/8大 M。所以呢，水哈它有3/8 M， 那水蒸气就是3大 M 减掉小 m， 所以答案是3/8。所以这一题的话哈，应该要选多少呢？应该要选 D， 好，这一题应该要选 D。